做什么？这一堂课我的 title， 我的主题就叫做"我们都是优秀的教练"。这个我们不是指促进会里面的教练，也不是指促进会里面的家人，而是指在场的每一位老师，甚至每一位小朋友，每一个人都是能够成为优秀的教练。为什么呢？我先请问各位老师一个问题，请问呢，有接触过快乐操的老师，请举手一下好不好？有接触过快乐操，就是您学校里面有接触过，或者是您稍微认识的。好，谢谢，请放下。正合我意，都没有老师接触过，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想要看到的。因为在数年前，刚刚熊老师有提到，数年前我们第一次办了山海屯的这个教师研习营，然后有了一位熊老师很热心的推广。我们希望在今天的一个教师这样一个交流之下，能够未来有更多优秀的老师一起投入推动大自然快乐操这个行列。那可能各位老师会觉得，大自然快乐操是怎么样子一个活动？它是属于体育活动吗？它是属于什么样一个性质的活动？那我要先从我个人的例子来跟各位老师分享，我为什么会成为这个中区国际爱大自然促进会推广的一个教练。其实这也是一个因缘巧妙的一个问题哈。我早在结业呢，在推广大自然快乐操，今年进入了第11个年头。我在2007年的时候，刚好一个因缘机会呢，被我们促进会里面的一位家人的一位主任呢，刚好说，结业，我帮你报名去参加一个教练的课程。我说什么教练的课程？他说要教大自然快乐操。那时候我连大自然快乐操跟各位老师一样，我听都没有听过。然后促进会那时候也刚开始在推动大自然快乐操，所以我说大自然快乐操是什么？就是唱歌、跳舞，去学校教小朋友。跳舞找我没有错吧？我不会跳舞，我是一个肢体律动不协调的人所以你找我去跳舞，我不会哦。所以刚开始我的那个心是没有 open 的。我觉得跳舞这个问题，从我读书时候呢，所以我没有去跑趴过，我没有去夜店过，我没有去那个 party 过。为什么？因为我不会跳舞。所以我就觉得说，跳舞这件事情，尤其对男生来讲，我又不会跳舞，对男生来讲，我觉得是一件很尴尬的事情。后来呢，被这样子有点被骗去了后来讲一讲，真的有点被骗去参加了这一个第一期的教练班。去参加之后呢，我的第一堂课，因为我算是中途插班生进去，然后第一堂课呢，一去到那边就是要验收了，因为他们已经前面上了2堂还是3堂课，我忘了。第一堂课就是要验收。虽然呢，那一首是所有现在我回想起来是促进会里面最简单的版本，就是刚刚熊老师唱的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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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那首很简单的版本。然后跳的那首版本，第一次去就遇到考试，那我们怎么办？硬着头皮在后面跟人家做啊，完全当然一定是跟不上的。后来呢，第2首歌，第2堂课就是正式教第2首曲目。糟糕，是一首非常快的曲目，叫《行快乐行》。后来呢，我上了第2堂课的时候，我就被我指导的教练讲说：“杰燕，你怎么跳起来像八家将一样？”大家有看过八家将嘛？对不对？八家将的动作就是同手同脚啦，或者是肢体硬硬的，身体不协调。哇，那时候一听到的时候呢，觉得心里面，我本来我就不会跳，是你们叫我来跳的。结果我跳了之后，你又说我跳得像八家将。一般来讲呢，就这样，就这样，可能就说那我算了，我不要跳好了。但是呢，就是有一股不服输的心。我想，好，你说我跳得像八家将，那我至少我要把这一个受训这期间，把它从头到尾把它跑完。以后跳不跳是我的事嘛。但是既然我答应人家来参加，我就把它参加到了。所以呢，从那天回去之后，就跟我的夫人跟我的太太呢，回到家，音乐一放下去，就不间断的30分钟当做运动这样子跳。跳，慢慢的改善被教练讲像八家将这一个问题。好了，进入了第3首曲目，又到了慢板的曲目，是很可爱的，叫做《大自然是我们的家园》。这一首是很可爱，小朋友非常喜欢的一首曲目。后来接触到这首曲目呢，教练又射了一箭，又过来，我又被教练讲：“杰燕，你怎么跳起来那么娘？又不是我要来跳的，是你们找我来跳的。”然后呢，所有教的教练全部都是女生，我也看不到一个男生的教练，所以我能够学的样板就是女生的一个教练。这个问题
同样在学校里面推广，我们曾经遇到很多男生也同样提出这个问题，说我不要，这是女生在跳的活动。我们同样遇到这个问题。后来呢，我是怎样克服这个问题？刚好要进入第4首歌的时候，我们的总教练，总会里面的总教练是一位男生，然后他就跳了出来一首爵士版的那个《大自然快乐操》。哇，看到眼睛为之亮，原来男生跳快乐操是这种感觉，我要跟他跳起来，跟他一样那一种潇洒，我要跳起来跟他一样很帅气。所以呢，开始有一个样板，开始去学习这一位男生的教练怎么跳。于是我就这样子被射了好几箭，第一期种子教练终于结业闭班了。闭班之后呢，我开始进入了第1次的一个实习课程。我们第1次的实习课程是去参加的这个月美国小。月美国小当时放暑假，为期2个礼拜的这个营队活动。那好巧不巧，这个营队活动后来当时的辅导主任呢，他说我没有刻意挑学生。刚好来的学生呢，都是属于比较弱势的一个家庭，有隔代教养，有单亲家庭这样子一个学生，甚至有一些他的父亲是长期坐牢的。那他在这样的一个耳濡目染之下呢，他的一个跟同学互动的模式就是用暴力来解决问题。遇到他不喜欢的事情的时候，就是说用拳头来解决。后来呢，在那2个礼拜的大自然快乐操，我们这样用一个寓教于乐的方式跟孩子互动。我们开始发现孩子的一个改变，那个不止进到孩子的心里面，进到我本来不是一个这么热衷在推动快乐操的一位教练呢，我看到孩子的一个成长。我举2个例子好了。第一个例子就是有一个女孩子，她本身呢，她是单亲家庭，跟妈妈住在一起，可是呢，这个妈妈会对她家暴，然后曾经呢，刚开始是打屁股、打手。然后这个家暴过程当中，学校老师就发现，你的这个屁股怎么，你的手臂这边这种凹陷呀？然后后来才知道说，原来妈妈会家暴，就通知社会局。社会局去关心了解之后呢，妈妈就觉得，原来打这个会被发现，所以就开始打看不到的地方，打哪里？打头。然后这个造成了孩子里面心理很大的阴影。所以我们在这2个礼拜跟这个孩子互动的时候，发现这个孩子很多负面的想法，而且你就是看到他很忧郁、很不快乐的女孩子。可懂？他说，他接受了大自然快乐操的一个熏陶之后，他能够去慢慢的去接受、去包容、去谅解妈妈为什么对他做出这样的行为。他也学会了如何去保护自己，如何去保护自己。然后呢，他也希望期许自己未来不要成为像妈妈这样子的人。后来呢，我们就在最后一天结业典礼的时候，安排这个小女孩子她心得分享，然后妈妈也邀请她来坐在中间。妈妈听完她的心得之后，痛哭流涕。然后呢，那一天真正让我看到，哇，大自然快乐操不只是在一个运动上而已，它真的能够进入到孩子、进入到家庭、进入到这个社会的一个影响力。所以从那一天之后，我就发现我要更积极努力的在推动大自然快乐操。听到这里是不是应该给我一下掌声，对不对？这是要很大的勇气。你看，从一个被这样激励下来，我能够愿意投入这个区块。好了，第2个例子就是刚刚讲用拳头解决暴力解决问题这一个问题。这个孩子，他刚开始我们去的第1个礼拜，那个跳的，比如说跳一跳，可能旁边的小朋友碰到他一下，就想要揍下去了或者是我们有分组游戏进行的过程当中，他就会拳头举起来，就想要打下去了。可是，在透过我们的这样教练在一个引导之下，到第2个礼拜这个结业闭班的时候呢，他的心得也是非常的感动。他的心得，他知道说很多事情不是用拳头能够解决的，他应该给予更多的包容，给予更多的关爱，就好像大自然的精神。这不是我讲，为什么记得？因为这是我第1期的一个实习的小朋友的一个心得嘛。那这个孩子呢，这一班的这一个年龄层的孩子，我们在上个礼拜都还有联系。这个孩子已经高2了，今年高2了，所以我就因为这样的因缘，投入大自然快乐操的一个推广推动。在推动的过程当中，可能各位老师我们遇到很多问题。什么问题？推广快乐操，我学校的课业已经这么多了，还要推动这个，我会压力更大，老师可能会压力更大，老师可能会更繁忙，对不对？所以呢，后来我就慢慢发现，学校的老师如果少了那一点温度，我们所教育出来的孩子也是冰冰冷冷的。
我们大自然快乐操在推动的理念，我们的总会长一直督促我们，本身教练也督促我们去推动的孩子，我们不要成为3大类的人。第一大类，请不要成为火山。什么是火山？火山会怎样？爆发嘛，对不对？常常会有情绪的爆发嘛，对不对？就是我们期许自己，也期许孩子不要成为火山。第二类，我们不要成为什么冰山，不要看到人就这样冰冰冷冷的，也不问候，也不打招呼。第三类，我们就是不要成为斗鸡。看到人就是在那羞答啊，然后看到什么事情就是不平不满的这样争执。所以呢，我们期许教练，也期许自己，期许学生，期许老师。所以在这个时候，我要邀请各位老师，我们先来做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呢？这个事情大家都做得到。我们促进会里面通称，我们不管天上飞的、地上跑的、水中游的、隔壁认识的不同国籍、不同种族、不同肤色，不管来自于哪个学校的主任、老师，或者是什么样的等级地位，我们都是一家人。所以现在请各位老师转个头，左右前后跟他讲一声“家人早安”。你好，就跟他问候一下，好不好？然后给他一个热情的微笑。来，麻烦各位老师跟你左右旁边的家人跟他讲一下，说“家人好”，然后再跟他握个手，“家人好，有你真好”，这样温暖许多了哈。对，我们也希望我们的孩子在校园里面看到老师是怎样热情的。请问在场各位老师，你有没有希望看到哪一天你所教出来的孩子远远看到老师来了，赶快转头就走？我们都不希望，对不对？所以结业在推动快乐操11个年头下来，我最近常常就是每年到11、12月，我们再去到学校校庆的时间呢，我都会很感动。为什么？因为我们以往教过的学生呢，他都会去学校参加校庆。那看到呢，就会主动过来跟我们打招呼，甚至有一些我们进去校长室跟校长聊天的时候，他就会在校长室门口等我们出来。我觉得教育能够做到最后，他跟你真的像家人一样，这样一个亲情的一个交流、亲情的互动，是一件很感动的事情。好，那以上呢是简短的结业在推动快乐操为什么进到教练这一个区块，跟老师分享。我的主题今天是要让大家知道，各位老师。我们在推动大自然快乐操，我们11年的经验走下来，我跟各位老师打包票。为什么敢打包票？因为呢，我们有一套系统下来，其实各位老师不会增加你们的负担，不会增加你们的一个作业压力，你反而会看到您的孩子不断的在成长，不断的在提升，甚至教学由谁来？不用由老师你们来。我刚刚讲，我是一个不会跳舞的人，对不对？我去参加了第1期的快乐操教练班出来，受训出来之后，那时候我很认真的努力去学着跳每一首，我才有办法教学生嘛。可是随着年龄慢慢的增长，随着工作压力慢慢的增加，我没有办法每一首都去学，我没有办法每一首都去把它跳到完。那怎么办？就不用教了吗？我开始只出一张嘴。开始去训练我们更多的小朋友，他能够教，他能够唱。那我长期以来，我在九德国小一直在，也非常感谢我们九德国小的各位校长，还有我们各位主任老师，能够让结业在这个九德国小里面这样不断的去揣摩学习。那揣摩什么？我要找出一套真的能够让学校自己在学校里面很轻松就能够推动起来的一个模式。不用教练去指导，他就能够动得起来。有几大因素，4大因素。早期刚开始我们在推动的时候，不外乎就是学校跟学生。只要学校校长说引进，好，引进之后我们就开始推动学生要跳我们就跳。可是呢，慢慢的这2大因素开始出现的第2、第3个问题，学校校长愿意推，老师不想动。所以呢，我们就开始去从老师上下功夫，所以就是解决了学校、老师跟家长。可是又发现，怎么推到后来又出现了问题，又出现了家长的问题。所以我就从九德国小里面开始慢慢去把家长给串联起来。所以我们现在九德国小里面有爱心妈妈，有这个家长呢一起来参与我们这个快乐操推动的这样的一个推动的这件事情。所以
我等一下要请九德国小的小朋友出来，还有中正国小的小朋友出来示范，因为我们中正跟九德的模式呢，因为我本身跟熊老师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朋友，好的家人，所以我们常常会交流我们在带动的方式，所以两套学校的模式基本上大同小异。那我会请我们九德跟中正的小朋友一起出来，然后就以我上课的模式示范给大家看。那今天就稍微让各位老师们重温一下当学生的一个环境。现在起，各位老师，你们不是老师，因为如果你们是老师的话，小朋友会有压力，他不敢跟你讲话。那就我们来模拟一下情境，你们就是我们快乐操团队里面的其他的小朋友、其他的家人。那我们的运作的模式就是有小朋友直接去教小朋友。那曲目怎么来的？我就直接跟他们讲，我们今年像我们前几个礼拜刚办完交流会，我们要进入一个新的一个曲目的教学。那我就会挑出几首歌给他们选，或者请他们自己上去促进会网页上面自己去挑。我刚才讲说，明年你们想要跳哪一首歌，然后他们就会选出3到5首出来，然后再由整个团队去做表决。我要自然幸福绵绵，我要大自然青年进行曲，然后挑到最后变2首，最后全部表决通过，剩最后1首。好，我们今年就推动这一首。所以曲目是谁决定的？不是老师决定的，也不是教练决定的。所以我们在这个时候就会跟小朋友约法三章，说好，曲目是你们自己选出来的哦，这首很难哦，这首很快哦，你们真的愿意挑战这一首吗？那越有难度的小朋友他愿意去挑战，愿意去学习。所以呢，我就说好，那我就把示范带统一给各位小朋友，就是那个 link 连结统一给各位小朋友。我说这个连结是示范带，我们总会里面呢，总共拍了20几首的这个教学示范带。只要大自然快乐操有曲目有动作的，总会就有示范带出来。那示范带就提供给小朋友，请你们回去学。我给你们2个礼拜的时间，2个礼拜之后，我要开始分组下去教小朋友。我要开始下去分组教。那我就会挑出学完这一首主动去学的，每一次都不太一定，但是长累积几年下来之后，就会慢慢成为固定什么？哪几位小朋友他学的速度会比较快一点？然后有抓住我们的方向，然后示范带提供给小朋友，小朋友他自己去学完之后呢，好，2个礼拜过后，我要开始验收了。验收先跳一次，全部的小朋友来告诉我这2个礼拜你们学的进度到哪里？好，那就挑出4到6位的小组长，你就挑出小组长出来。好，那我现在请小组长出列。我们现在已经挑完小组长，来8位小组长请出列。好，那我挑出的小组长之后，里面会有一个负责教的，会有一个负责协助的，把它分成2一组，2一组 ，OK， 好。那他们出来之后呢，第一个他们学的，为什么他们能够被挑出来当小老师？所以他要秀他的一个成果出来。所以现在呢，我们就请小老师呢，帮我们这个秀出他们看完示范带所跳出来的一个成果。OK， 好，来。下是题目第7吗？好。嘿呀嘿！
到这边就好。大概也差不多，他们真实的进度给他们2个礼拜时间，差不多就是学到这样。那少数几位他能够很快的把一首歌自己把它学完。所以学完之后呢，快乐操的3大要素，慢慢请香往后推一点点，谢谢你们。快乐操的3大要素，第一个就是我们要先教会小朋友认识这首歌，大声的唱。好，然后第二个，他们就是要用力的跳，很自然的，慢慢的我们去引导出，做出开心的笑容出来。各位老师，为什么我们一直强调学大自然快乐操的孩子，他功课是会提升，是会进步的？为什么？请问一下，等一下你们实际下来跳就知道了。第一个要唱，第二个要笑。3个又要跳。我个人在学的时候呢，吉恩本身个人在学的时候，我一开始记得唱，我就忘记笑；我记得唱，记得笑，我就忘记怎么跳；我记得跳，我就忘记怎么唱又怎么笑。所以3个要把它并在一起，真的是一件非常难的事情。可是小朋友他能够在练习快乐操过程当中学会专注，这第一点。第二点，他学会听老师的话，听教练的话。他在这个团队里面，他学会了听老师的话，听教练的话之后，他的潜移默化就会回到家庭里面，慢慢的去改变自己，去听家长的话，去听班级老师的话。所以他是有一个潜移默化的一个教育的部分。那我今天跳过了一个过程，就是教小朋友唱歌的部分。教小朋友唱歌，刚刚第1堂课的那个老师呢，他已经有就是会发给大家一起唱。我们歌词里面，我们会衍生出很多的游戏课程来跟小朋友做一个互动。比如说，我们小时候我们参加过营队，都玩过一个“当我们同在一起，在一起”，听到我的时候就转圈，听到我的时候就转身之类这样的一个玩法，去衍生出还有一些节奏游戏的一些东西加入，让小朋友能够寓教于乐，很快的去认识这首歌，然后。我们也会结合《大自然之歌》里面的歌词，去给孩子做一些生命教育、道德教育等等之类的这样一个引导的一个部分。但是它不是在1堂课就完成，它是这个渐进式的，慢慢的去切入主题的。所以今天各位老师你们不用担心，因为呢我们的时间也有限，所以我们等一下要学习的就是这一首歌的前奏部分而已，没有歌词的。所以3大重点，你们今天只要学会怎么跳，怎么开心的笑，只要学会这2件就可以了。那大声的唱，因为歌前奏没有歌词，我们就先不用唱。好，那一般我上课完之后 ，OK， 好，那他们 demo 完了，我现在就找4位主要动作比较 OK 的，他比较能够表达他要表达的内容的小朋友，请他们出来当主要的这个教练。好，那4位主要的教练，麻烦请站到前面来。对，亮亮，好，巧文，然后还有那个少君跟子贤，请出列。好，可能会看到个子这么小，怎么当主要的教练，对不对？跟各位老师报告，其实只要他用心，大自然快乐操最重要就是让他们学会肯定自己。我们很多遇到来这个团队的，他的功课刚开始是不好的，可是我们的社会里面，为什么会有慢慢产生一些不良少年，会有产生一些负面负向的一些学子出来？因为他从小开始，他的功课不好，他就开始被否定掉了。那他会觉得说，我功课不好，我这一辈子好像就没有什么希望，所以他的行为价值慢慢的开始偏差。但是在快乐操团队里面呢，我们重点虽然是教快乐操，可是重点不是他跳得好不好，重点不是他长得漂不漂亮，重点不是他功课好不好，而是重点我们希望引导到他正确的学习的态度，正确的学习态度。所以当小老师的不一定是高年级的，甚至我曾经在学校里面最低年级的妹妹从3年级、2年级就开始，1年级就开始，然后他大概2年级左右就开始当小老师、小组长，就开始去教小朋友，所以不一定是高年级的。那我们在这样一个分组练习的过程当中，开始慢慢去磨合。刚开始有一些高年级的会不听低年级的这些指导，我们这个就是我们要去教育的，如何去和谐，如何去凝聚这一个团队。让他没有去分彼此，没有去分年级，没有去分你我，只有听着前面教学的人的一个观念跟引导。我们老师，我的工作出一张嘴的工作，就是他们在教的时候，我在旁边一直看他们的教学的互动。今天互动可能感觉这一个小组有产生一些摩擦，我们就要集合起来，针对这个摩擦，不针对个人，
我们不针对个人，针对这个摩擦机体去引导说，我们希望看到的是怎样子的一个氛围，我们希望引导孩子进入到怎样的一个学习的态度。哦，所以说各位老师，我们不用学动作，我们也不用主动去教，我们只是在旁边观察孩子互动的一个情绪，跟孩子互动的一个方式。然后我们最要做的就是老师本位的工作，引导孩子到一个正确该有的一个学习的态度跟价值观。哦，所以再来第二位就是协助他们，因为他们是负责教的，就要第二位，通常会有2位到3位去协助他们。来，麻烦到你各组去。好了，那我们要进入今天的正式的一个活动咯。等一下就是要让各位老师实际跟着小老师他们去体验，然后看他们怎么去跟小朋友怎么去跟他的同学之间做一个教学。所以记得在场各位老师，你们是学生，你们现在不是老师。那我们机器也稍微动一动哦。那如果因为今天空气品质也不是很好，如果你本身有这个鼻子过敏的这个问题的话那你就不要太剧烈，就稍微伸展一下你的手部，这样就好了，好不好 ？OK， 好，那麻烦现在各组带开来进行，我们时间20分钟。等一下回来之后，我们会有各小组验收成果的部分哦。
去，盖上来，然后脚往后点，拿你的右脚，左手，你的左手，然后你的另外一只手，然后，对对对，然后在后面，很像在拉东西的感觉，对，拉线，然后换右边右脚把它打开，手是往上拉，然后之后手脚起来，然后下去，下去，然后再来上来。我们刚刚那几个动作连续，从这里开始，5、6、7、8、1、2、3、4、5、6、7、8，要再一次吗？5、6、7、8、2、2、3、4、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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5、6、7、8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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3、4、5、6、7
那我们呢就跟他们加油打气，来哦，好，我们用音乐来走，跟不上没关系，就跟着前面的小老师一起来就好了啊。有活力的。各位老师讲的是我们跳过的有哪些歌词，如果有歌词的话，就会加入歌词，然后动作起来，然后最后才是搭上音乐一起来。那像刚刚这样一个分组小组的这个练习的部分呢，各位老师你们真的是太棒了，因为呢，刚刚这首曲目其实它是算是比较难的曲目。我们音乐有我们的那个大自然快乐操有分表演版跟带动版的，这一首是因为是他们刚表演完这一首，所以他们动作最熟，所以请他们示范带着大家是跳这一首。那这一首是算是速度比较快的那个表演版，很有活力，很有精神。
另外，我们有全民带动版，就是适合在升旗典礼的时候，全校师生一起，好像一个互动，就是伸展这样子的动作。一首歌里面大概就7到10组不等，大概7组动作到10组动作不等为一首歌的一个动作，它叫做带动版。那动作呢，就是一直反复，比如说像这个伸展的一个动作，或者是有一些像这样子的一个动作，能够伸展我们的筋骨的动作。所以刚刚那个叫做表演版，所以各位老师学起来会感觉，快乐操每一首歌都那么难吗？不用担心，没有那么难的。那最主要，我现在跟大家分享，可能刚刚你们在当学生，在跟小老师互动的过程当中，你会发现到前面的小老师，他其实在学什么？他在学习他的一个表达能力。他在学也许他的表达方式，后面的家人、后面的小朋友，他没有办法很清楚的接收到你每一个动作的细节是什么。那这个东西，我们就是透过每一次练习结束之后，把小老师找过来，你在哪个环节需要再注意一下，需要再加油。比如说像刚刚那一组，我们小老师，各位其他教练一直很关心着大家，就是说那个空间好像站得太密集，这些东西其实在第一时间我都不会去介入，在指导、在教学的过程当中，第一时间我都不会去介入，因为我们希望孩子在做中学，他在做的过程当中，他会学习，他会知道有问题在哪里。所以呢，像刚刚那一组，我们会发现我们的空间比较小，伸展不开来，动作会伸展不开来。那其他的组别可能会有说，声音听不到的，或者会有干扰的问题，或者就是说动作细节做错了，然后那个小老师没有注意到的，这个我们老师的作用，我们当教练、当老师的作用，其实我们就是在旁边看着他。你小老师，你应该要有一个一正一反，一个在教的时候，一个负责看，你才知道小朋友、同学哪里是动作是做错的。所以我们就是在这样一个分组的训练过程当中，慢慢的去把这些小种子、小老师去把它带起来。带起来之后，这些小种子它未来的作用是什么？第一个，除了他自己本身的一个自我提升之外呢，学校里面的很多活动，学校里面的很多各方面的人才，其实慢慢的就会在这样的一个训练过程当中会提升起来。他可以表达，而且他能够提升他的自信，他能够愿意去跟人互动。刚刚你们看这些小老师在跟各位老师你们互动的时候，他脸上都带着什么？笑容，脸上都带着笑容。这个是快乐操的特色，快乐操的特质。我们希望每一个孩子在接触快乐操过程之后呢，他能够笑容越来越灿烂，他与人之间的互动能够越来越亲切，越来越像一家人，越来越平静，越来越和谐。所以说这个就是我们在推动大自然快乐操的魅力。那今天我们这一堂课最主要的，其实就是要让各位老师知道，我们在推动大自然快乐操的东西，各方面的器材，其实总会都帮我们准备好了。音乐也好，或者是示范带也好，这些东西都是准备好的。那我们跟小朋友达成一个共识，好，哪一首曲目是你们挑的，那就给小朋友看那个示范带，然后一个时间点验收完之后，找出小老师，由小老师利用下课时间也好，或者像刚刚这个中间的这个叫什么课间时间也好，或者是利用这个活动时间也好，由小老师去教会了班上也好，或者是教这个种子班也好，然后慢慢的它会形成一个风气。在刚开始互动的过程当中，这些孩子会有分你我，那我们慢慢的让整个团队的凝聚越来越像一家人，他能够团队之间彼此互相包容、互相和谐。就像我刚刚看到我们4组练习，各位老师，你们跟各位小朋友素不相识，你们跟其他旁边的老师也许也不是那么相识，可是当你们跳起来之后，你们完全是就是配合着前面的一个引导，配合前面的一个指导，那个氛围就会慢慢出来，整个班上、整个班级、整个团队就会越来越有向心力，越来越有凝聚力。所以大自然快乐操的一个推动呢，它是一种潜移默化的。我们的教学不是用一种很制式的，因为像现在各位老师你们都知道，现在的小朋友如果用在品性方面、品德方面、生活教育这方面，如果我们用很制式的去切入的话，孩子其实是他的接受度是会比较低的。
那我们用这样一个比较寓教于乐的方式，然后用以大自然为题材的方式来跟孩子做一个互动，慢慢的，我们看到孩子的成长跟改变。那当然，以我们种子教练在学校推动来讲，我们还有很多多元的课程，多元的课程，包括大自然之歌的一些推动，那包括我们会用一些简单的游戏，或者像昨天。我们因为刚好配合这个圣诞节的活动，我们邀请了一些家长，邀请了一些老师来办一个交换礼物啦，或者是说一个心得分享这样一个交流的活动，都能够拉近我们跟家长跟孩子之间的一个距离。所以大自然科学的推动需要我们大家一起共同携手来进行。那我要跟各位老师讲，你们需要任何协助的，你们都可以跟总会这边，或者是我们中区这边促进会来询问任何需要相关的一些教学。那我们种子教练会随时随地的来支援各所学校，你们遇到的一些状况跟问题。结业要再次跟各位老师打包票是，你们在推动大自然快乐操，只要我们愿意看到孩子的成长，只要我们愿意带着孩子的进步，你们在推快乐操的过程当中，不会增加各位老师你们的课业上的一个工作跟压力的一个部分。而且就好像熊老师刚刚提到的，他本来是一位很严谨、很严肃的老师，孩子看到他真的就是看到熊一样害怕，看到他就是避而远之，因为他的上课以前早期上课方式是很凶悍。可是他在接触了快乐操之后，慢慢的他改变他的一个教学方式，找到他当初投入教育的这一个热忱跟热衷，然后跟孩子之间拉近的这个距离，变成很多孩子毕业之后，他还是会持续的跟这些老师做互动，这是一件很温馨、很棒的一件事情。所以说我们都能够成为很优秀的教练，我们要训练更多优秀的小孩子，这些小孩子。一个影响两个，两个影响四个，四个影响倍数的成长，影响下去，这个家庭、这个社会、这个世界会因为我们每一个人的改变而更美好。那今天早上是一个动态的一个交流的一个部分。那各位老师有刚刚跳的感觉，有没有觉得就是说整个它的整个伸展动作、整个伸展还有整个律动，感觉有运动到吗？有运动到嘛所以刚刚有陈如这个呼应的熊老师提到，他有学校我们中正国小实际去检测过，在跳大自然快乐操的时候，那个心肺功能，他刚刚提到的130到140中间是跳带动版的那一个版本，他之前早期测过跳一个表演版的心肺功能达到160，将近170。那一首歌的音乐长度大概差不多在3分半，长一点的大概到5分钟左右，所以。孩子本身他在这样一周的体适能下来，他的体适能是会成长很多的。像我们刚刚看到那一组个子很小的那个妹妹，那个妹妹，她的体能，她早上还跑了5圈运动场，可是你看她的体能就是很好，就是很好。所以我们慢慢的透过大自然快乐操，除了孩子本身的体适能能够增加之外，他本身他的一种待人处事、应对进退是会提升的。所以各位优秀的教练、优秀老师，希望。在今天的研习之后，在未来各位老师可以赶快的加入我们一起推动大自然快乐操的行列，好不好？热度，这个其实是我们都要去一起提升的啦，各位老师，我们一定要一起提升的。其实我们希望学校你们在教学的时候，我们希望孩子本身是怎么样？热情的，对不对？那需要热情的话，我们就需要热情的老师来去带动。我以前其实也是这样子问，其实也是冷冷冰冰的，但是我发现我们会影响到周遭的人，所以各位讲热度，我们一起加油，好不好？好，我们吃饭了，好不好？好，谢谢各位家人啊。那如果有任何教学上的问题的话，欢迎可以随时跟我们各位教练或者跟结业来做一个联系。那今天呢，非常感谢有这个机会来认识各位老师，在这边再次谢谢各位家人，谢谢各位老师，谢谢大家。